家里的老人年纪大了，变得不爱出门，其实是出不了门。一走快一点，上个楼呢，就开始气喘吁吁，稍微呼口凉气呢，嗓子就痒痒的，咳个不停。久而久之，心情也变得郁闷，感觉日子没了盼头。中医讲，肺主气，司呼吸，肺就像人体的气棒，肺气足，呼吸才顺畅，咳嗽才会好。应对反复咳嗽、气喘，博士今天分享一碗补肺汤，咱们可以用党参、黄芪、熟地黄、五味子4碗，3白皮煮一碗补肺汤，有补肺益气、止咳平喘的功效。如果没有时间的呢，也可以选择中成药制剂补肺丸，就是由这个百年补肺秘方化产而成，一天2丸，适用于老年人肺气虚导致的气短、咳喘、干咳、痰黏等症状，像老慢支、慢阻肺、肺结节等肺部问题也适用。不过每个人体质有别，要是身体有其他状况，喝之前最好先问问医生。你记住了吗？